有点紧，轴承卡住了。再把轮胎套上。轻松拆下一个刹车鼓。就是这个轴承响，这里面的黄油都烧黑了。呀！哇塞，全碎了！一般轴承坏了就是嗡嗡的响，速度越快，声音越大，严重的话轮胎都会跑掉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。我是小阿兰，关注我，以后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